介绍 WPA 的最后一个套件啊，GenerateReport。这个是个什么东西呢？这什么玩意呢？这个东西呢，它有什么好处哈？我们前面说过，你 WiFi 密码的话，其实就看字典，对吧？你破解 WPA 就看字典，你字典越大，破解的成功率越高，而且呢，还得要你的字典里面有别人的 WiFi 密码。但是你想一下，我们实际的网络里面 WiFi 密码都是些什么东西啊？用的最多的就是手机号码，对吧？或者说你的生日，对吧？这些组合，其实你别小看这些组合哈，哪怕是一个手机号码的组合的字典都是几个 G 哈，很大的一个字典。手机号码你要想穷举的话，也是非常困难的哈。那么呢，而且呢，你这个字典哈，有很多人喜欢玩极客的哈，有一些树莓派，就是他弄一些很小的一些主机，然后到处去携带。因为这个字典的话，那可能很大，动不动就几个 G 哈，不容易存储，也不容易去找到。传输的话也不太方便，你电脑里面动不动搞那么大一个字典哈，所以呢，而且呢，你这个密码会有一些特殊的一些规则哈。那么我们用这个 GenerateReport， 它的一个好处是什么呢？你可以动态的去设置这个密码的一些条件是什么，进行一个动态的输出。什么意思呢？比如说哈，我们实际来做，比如说我们把这个 WiFi 密码换成一个手机号哈，157.100.50278，比如说和我的手机号很像的一个手机号哈，密码。好，这个呢是北京的移动的一个手机号码。好，然后呢，你的攻击者可以干嘛？确认一下，确实改了哈。好，改了之后我们可以干嘛呢？改了之后，我们的客户端重新连接一下，一会我们客户端应该断掉了哈，因为密码已经改了。把这些先去掉，不相关的都去掉。改成我的手机号了哈，很像我的手机号。100.5.0278，确定哈。好，登录上了哈，先摆在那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你会觉得说，比如说你想要破密码，你觉得最有可能的是别人把它设置成一个手机号，对吧？那么呢，你可以去网上找一下，你可以去网上面找一下这些手机号，开头都是固定的哈，开头都是固定的。比如说你北京移动157开头的，就是这些号码。你不用耗时又耗力的把所有的可能性都穷举一下，你只用把这些前面的号码段都贴出来，你给它复制，然后呢复制一下，复制之后呢搞到文本里面，你给它复制一下哈。复制好了之后呢，你到你的卡里面创建一个文件，然后你 touch 一个文件叫移动157.txt。好，创建这个文件之后干嘛呢？你找到你这个文件哈，移动157，然后呢，你去把我们刚才的前缀哈，电话号码的157开头的前面4位哈，先贴在这里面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配置一下GenerateReport它的规则，我们让它动态的去帮我们补足后面4位。动态的补足后面4位哈，那么我们编辑一下它的配置文件，然后呢，我找一下这个在哪儿，好，然后呢，插入一下。插入什么呢？我前面已经有了7位手机号码，对吧？我还要补足4位。这里呢写的是一个正则表达式的一个符，就是说我第一位0到9，第二位0到9，第三位0到9，第四位0到9，让它动态的帮我补足这个规则哈。这里我贴进去，好，会帮我 WQ 保存一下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试一下哈。然后我可以把
这什么意思哈？我来解释一下这个 meaning 哈，就是说我们使用 getReport， 然后呢，把对这个字典使用动态规则把这个结果去输出一下，然后呢，这个字典你看到才1-2K 对吧？就是北京的一些前缀，然后呢，它会自动的帮我们补足后面。刚才我写了这个规则哈，可以看到它输出自动的帮我们补足了后面所有的思维吧？可以看到，对，看到吧？好，自动补足之后呢，我们就不用去一直携带那么笨重的一个字典了。那么怎么办呢？现在再一次对这个4次握手进行一个抓包哈，因为我们的密码改过了，之前的抓包不能用了哈，我们再来抓一下。首先看一下感兴趣的卡里，然后呢，它的 MAC 地址是这个，先把它过滤出来，杠杠 BSSID。好，过滤出来之后呢，再找一下它客户端的一个 MAC 地址，把它 DOS 打掉。客户端客户端来了，好，先再开一个哈，然后呢，打掉这个客户端连接。iReplay 干0号攻击打掉2次，然后呢，干 A 使用打掉哪个 AP， 干 C 打掉哪个客户端，然后呢，使用哪个网卡去打掉，干 A 打掉哪个 AP， 这个 AP 打掉哪个 client， 打掉这个 client， 然后呢，使用哪个网卡打掉。好，在发生攻击之前，我继续开始抓包哈。抓包呢，把这个抓包文件保存到这个目录下面去，干 W， 保存一下叫什么 WPA 移动点 cap。好，开始抓包。当然，现在肯定抓不到任何的握手包哈，因为它已经连接上了。然后我们会使用 DOS 把它打掉。打掉2次，然后会看客户端断开连接，好，断开，然后断开连接的时候会抓到这个4次握手的包文，抓到之后我们看一下本地确实有了这个抓包文件，过滤一下，WPA 移动抓到了哈，这握手包搞到了，搞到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利用这个 getReport 它进行一个动态的输出。把这个动态的输出作为一个字典，然后呢，去破解这个 cap 这个抓包文件，去让这个动态输出一个一个去作为字典密码去进行一个尝试哈。这里注意哈 getReport 把它的一个这个移动这个作为一个字典，然后呢，动态输出利用这个 getReport 这个规则进行一个输出。输出的结果呢，作为 aircrack 这个攻击的一个输入，然后呢，干 W 一般指定字典对吧？字典这里干横杠不指定，就是用前面的这些输出作为字典，然后呢，破解这个移动 cap 啊，可以把这个一贴，然后呢，我看一下啊，能不能找得到？好，没有找到这个目录哈，目录出了问题哈，我看一下哪里出了问题。这里应该是没有问题的，动态输出这一块可以动态输出，应该是目录出了问题哈。看一下前面的没有问题，给它一个动态输出，然后呢 aircrack 干 E， 就是你要破解的 WiFi 的一个名字哈，破解的 WiFi 的名字。然后呢，干 W， 指定一下字典，最后呢 WPA 的 WPA 移动 cap， 好，可以看到刚才应该是哪里有点贴错了哈，这里可以看到已经找到了密码啊，157.10.05.0278和我们设置的密码是一样的。这个字典它最大的一个好处就是这个字典特别小，它可以利用一个动态规则，而且你可以看一下
它这个速度也不慢哦，比你单纯直接用字典速度还来得快一些，还快1倍，对吧？它的速度。好，这里就介绍了这么3个工具，然后呢，你可以根据你的实际情况去怎么使用。